拥有最强盛的国力，他拥有最强大的军队，他拥有最开明的政治，他拥有最久远的盛名，他就是唐朝，一个让华夏子孙魂牵梦绕的朝代。然而盛名之下，他也曾喋血东平，骨肉相残，也曾尔虞我诈，血雨腥风。让我们翻开大唐289年的历史，听大禹话说唐朝。本节目内容改编自王爵人著作《血腥的盛唐》，本书已由凤凰出版社出版，可在全国各大书店购买。结草鲜花遍地愁，龙争虎斗几时休？抬头乌月楚，再看梁唐晋汉周。给您续上一杯茶，我慢慢的说，您细细的品，听大禹茶馆之话说唐朝。上期节目咱们说到哪儿呢？咱们说到所向披靡，高祖进军神速，陷入泥潭，李密经略东都。李密啊，当年给杨玄感提了一些意见，说不能啊围着洛阳打，应该找别的地方。可是呢，当柴孝和给李密提这个意见的时候，马上撤到关中的时候，李密啊也拒绝了柴孝和。这人呢都是会变的，当年的李密只是一个幕僚，但是现在的李密呢却是一个领袖啊。咱们经常说那么一句话，屁股决定脑袋，位子决定思维。此时的李密当然会有一些新想法，他不再是之前谋士的想法。他说了，说去关中啊，属实呢诚然是个上策，哎，我也想过很久了啊。但是呢，昏君还在，他的军队呢也还很多，我的部属们呢又都是山东人，见洛阳未下，谁肯跟我西进关中啊？况且军中的多数将领皆出身盗匪，如果说我独自西进，把他们留在这里，我担心他们谁也不服谁，万一产生内讧，咱们这大业就会瞬间瓦解啊。不得不说，李密啊的担心确实是有道理的。他的情况和当年的杨玄感呢还不一样。杨玄感出身政治豪门，而且本身又位高权重，在帝国政坛和军队当中都拥有巨大的影响力和号召力，所以他起兵之后对自己的部署和军队呢也具有绝对的控制力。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他没有听从李密的建议及时入关，导致隋朝大军把他围困在四战之地，这肯定是失策的。而李密呢，在来到瓦岗之前，他只是一个穷困潦倒的落魄贵族，一个四处漂泊的失业青年。仅仅是凭借他的心机、智谋和运气，再加上一则语言不详的政治谣言，才使他后来居上，篡夺了瓦岗的领导权。咱们说难听点，说这就叫鸠占鹊巢啊！哎，当然不是占那个咖啡啊。因此呢，他对瓦岗群雄的控制力啊，实际上是非常有限的。哎，他的领袖地位啊也并不像看上去那么的稳固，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说放弃了洛阳西进关中，很可能会导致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第一，属下的山东豪杰不听号令，各行其事；第二，瓦岗内部产生内讧，自相残杀。其实还有第三个最大的隐患，李密没说出来，那是什么呢？他如果独自西进，完全有可能丧失瓦岗的领导权，更别提什么四方群雄的盟主地位了。所以明明知道西取长安才是上策，明明知道洛阳是一个危险的四战之地，可他却毫无办法。在攻下洛阳之前，李密和瓦岗军哪儿去不了，这是李密的无奈。就在柴孝和李密说这番话的同时，李渊正在太原招兵买马，摩拳擦掌，随时准备挥师南下西取关中。李密的无奈最终成全了李渊的辉煌，用古人话讲，这叫天意；用今天话讲，这玩意儿叫时势。
而无论是天意还是时势，都有一个共同的特征，那就是很难会以个人的主观意志而转移。为了拿下东都，李密可以说拼尽了全力了。在大业13年5月，他多次亲率大军攻入了东都的西苑，与顽强的隋朝守军进行了一次比一次更惨烈的厮杀，然而每一次都被隋军给击退了，哎，每一次都让人给打败。所以最后李密呢，甚至啊身中流箭，不得不在回洛仓大营当中疗养了很多天。这一年5月28日啊，庞玉、霍世举等第一批隋朝援军抵达东都，越王杨桐当天就命令庞玉、霍世举、段达等部于夜晚出城，对回洛仓发动奇袭。李密和裴仁基仓促应战，结果被打得大败亏输，士卒死伤被俘的超过一半，李密只好放弃回洛，退守洛口。庞玉和霍世举一路乘胜追击，最后进驻偃师，和这个瓦岗寨的军队对峙了。到了6月17日，经过休整的李密对隋军发起了反攻，在洛阳东北的平乐园与隋军会战。这一战李密几乎出动了全部的精锐，把骑兵置于左翼，步兵呢置于右翼，中军呢则全部使用弓弩兵，对隋军发起了猛烈的进攻啊。终于啊，这次是大败隋军，再次夺回了回洛仓。到了9月初，隋武阳郡城元宝藏献出了郡城，投降了李密。李密当即任命元宝藏为上柱国，封武阳公。元宝藏为了表示感谢，自己呢命自己帐下一位文采出众的宾客给李密写了一封信，同时在信中提议改武阳为魏州，并且呢愿意亲率部众西攻魏军，就是今天河南安阳，在南下与李密会合，攻取黎阳仓。李密大喜啊，随即任命元宝藏为魏州总管。这个替元宝藏写信的宾客，就是后来大唐历史上乃至中国历史上赫赫有名的千古第一政臣魏征啊。这里呢，咱们就要说一说魏征了。魏征的父亲魏长贤呢，是北齐的一个小官，曾经担任屯留县令，就是今天山西屯留县。在魏征少年的时候呢，他父亲呢就去世了，所以呢，魏征啊是在孤贫落魄的这个环境当中长大的。贫寒的家境导致魏征的人生起点呢已经很低了，不能再低了，基本上。啊，如果是一般人的话讲呢，很可能就找一贩夫走卒的职业糊个口，是不是？哎，在外边卖卖东西，做小商小贩，然后庸庸碌碌过着一辈子就行了。可是魏征呢不干，他呢不是生意，偏偏出家干什么呢？当了道士了。啊，不是，说了出家不当和尚，说当道士也出家啊。关于魏征当道士的动机和具体的经历啊，史书上呢没有详细写。哎，但是有一点是肯定的，当道士呢，魏征就不用为衣食奔波啦，哎，并且有大量的闲暇时间可以用来读书了。所以呢，《旧唐书·魏征传》里边说他好读书，哎，多有通奢，见天下渐乱，有鼠疫纵横之说。那么，通过元宝藏与李密的书信来往啊，魏征的文采和学养呢，得到了李密的赏识。随即呢被调到了总部，担任元帅府文学参军，掌记事，也就相当于现在的这个办公室主任之类的这么一个职务。那么对于一介布衣魏征来说呢，这绝对可以称得上是已经时来运转了。魏征很珍惜这个崭露头角，永安郡、益阳郡、叶阳郡、齐郡隋朝将吏呢也纷纷的举城向李密投降，甚至包括已经称王的几大义军首领，比方说窦建德和邹髓等人，都忙不迭的派遣使节去觐见李密，表示归附之意。李密随即任命邹髓为扬州总管，并封他为邓公。就在瓦岗军攻克黎阳仓的同时，以王世充为首的第二批隋朝援军也已经在东都完成了集结了。9月11号，越王杨桐命部将刘长恭率东都部队与庞玉、王世充等部共计10万人大举进攻李密据守的洛口。隋军与瓦岗军就在洛水是隔河对峙。杨广呢从江都发了一道命令，哎，命所有讨伐李密的部队接受王世充一体节制。在接下来的日子里，李密和王世充就在东都附近展开了一场旷日持久的拉锯战和消耗战。就在他们打得热火朝天、难解难分的时候，李渊已经悄然入关了。李渊进入关中啊，就像蛟龙游进了大海，他所受到的欢迎和拥戴连他自己都始料未及，基本上可以用盛况空前这四个字来形容。史称其设于昭义长春宫，三秦士庶、衣冠子弟、郡县长吏、豪族弟兄老幼相携，来者如是。当了这么多年的这个帝国高官，他被人们大力追捧和热烈欢迎也不是头一回了，那么大官上哪儿基本上都是夹道欢迎啊，对吧？再怎么热闹这场面他也见过呀。
可是这一回不一样了，除了热闹以外，李渊发现人们仰望他的目光是他从来没见到过的。他依稀记得过去啊，人们只把这种目光投给杨坚，曾经有一段时间也把这种目光投给杨广，而现在成百上千个在乱世中找不到命运方向的关中市民，则像一群迷途的羔羊一样，把一种渴望获得拯救的目光齐刷刷地投到了李渊的身上。哎，咱们说实话哈，是个人就对这种目光很喜欢，被人视为救世主，那感觉说实在的不是一般的好。这时候屈突通呢已经得知李渊呢渡过黄河直扑长安了，立刻命令呢阴阳郎将啊姚君素是吧坚守河东，然后亲率数万精锐南下潼关，准备经蓝田驰援长安。可是呢刘文静啊早已经按照李渊的部署挡在了屈突通的必经之路上。屈突通抵达潼关之时，原驻守在此的随将刘刚早已经被义军斩杀，潼关已经陷落了。屈突通在此遭遇到了刘文静的顽强阻击，双方相持有月余，屈突通始终不能越过潼关半步。最后屈突通命令部将桑显和夜袭义军营寨，刘文静仓促应战，双方混战至次日凌晨，隋军连续攻破了义军的两座营寨，只剩下了刘文静的一座大营还在坚守。桑显和随即率部对刘文静的大营发起了更为猛烈的进攻，好几次都险些将其攻破。混战当中，刘文静身中流矢，将士们顿时士气大挫，最后这座堡垒也已经岌岌可危。就在这生死攸关的时刻，隋军的攻势就突然停了。奇怪，为什么？哎，不为什么，没有什么命令来，也没有什么援军来，因为桑显和呀犯了一个毛病，他发现士兵呢经过一整夜的鏖战之后有点累，他就传令部队暂时停止进攻，先吃早饭，吃完了饭咱们再上阵打仗，等士兵们恢复体力之后再对刘文静发起最后的攻击，因为在桑显和认识范围之内自己已经是胜券在握了，不差这一顿饭的功夫。可是他错了，他低估了义军的反击能力，对形势的判断也过于乐观了。就在隋军生火做饭的短暂的间隙里，负伤的刘文静已经调整了兵力部署，分兵潜入已经被攻破的两个营寨，杀死了隋军的哨兵，重新夺回了阵地。刘文静啊是想据险而守，尽量拖延时间以待援兵，此时的他可绝对不敢奢望自己能反败为胜。可是接下来发生的事儿，就是刘文静有点想不到了。什么事情呢？隋军还没吃完饭呢，一支义军呐，鬼使神差的出现在了隋军阵地的后方。这个义军可不是援兵，而是一支只有几百个人四处游弋的游骑兵。哎，可是谁也没料到，哎，就这么几百人来了，竟然会在这关键时刻游到了桑显河的背后，并且对毫无防备的隋军发起了突然的袭击。面对这支从天而降的敌人援兵，隋军士兵啊是顿时惊慌失措，因为他们也不知道这支部队到底是不是援兵啊，自然而然就以为是刘文静的援兵啊。刘文静这边纳闷呢，哪来这么个援兵啊，是不是？可是隋军士兵们可认为这是援兵啊，惊慌失措，阵脚大乱。与此同时，刘文静抓住战机，下令士兵从三个营寨同时出击，隋军大败，或死或降，基本上全军覆没。桑显和险险逃过这一劫，只身逃回大军驻地。桑显和的功败垂成，并且损兵折将无数，令屈突通大为懊丧。前面的路已经被堵住了，后边的根据地也被围上了，屈突通彻底陷入了进退两难之境啊！他意识到长安的陷落已经不可避免了，而隋王朝覆灭的日子也已经屈指可数了。可是他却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一切，既不能挽狂澜于既倒，也无力扶大厦于将倾。屈突通感到了绝望啊！随后的日子里，义军不断地遣使劝其归降，屈突通仰天痛哭，说道：“吾蒙国厚恩，历史良主，受人厚禄，安可逃难？唯有一死而已呀、啊！”那段时间呢，他经常的摩擦自己的这个脖子，哎，慨然长叹：“哎呀，当为国家受人一刀儿，就是摸摸自己脖子，说行了，这个以后兴许我这块干脆砍死我得了，是吧？”李渊的多次招降没有结果，最后找到了屈突通一个家童，命他你去劝降去。结果那人不但没说服屈突通，反而被屈突通一刀给砍了。当一个庞大的帝国轰然倒塌的时候呢，试图任何阻挡的个人努力都注定是微弱的、渺小的，甚至是徒劳。
然而呢，当一个旧王朝业已分崩离析，人人自求富贵，唯恐不及的时候，屈突通在绝境中所表现出的坚韧和这个忠诚，却无疑是难能可贵，令人钦佩的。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屈突通不愧是隋朝的忠臣。但是呢，我们后边就将看到，即便说这样的忠臣，即便一直在努力和挣扎，短短三个月之后，屈突通还是无可奈何归降了李渊。也许呢，这就叫覆巢之下岂有完卵，也许呢，这就叫大势所趋，人心所向啊。在隋末的历史大舞台上，在竞逐隋陆的四方群雄当中，李渊绝对可以称得上是天之骄子，因为他占尽了天时地利人和。所谓天时，李渊起兵的时机把握的正好，如果太早，他有可能会像杨玄感那样成为最先烂掉的出头船子；如果太晚，隋朝的大蛋糕就有可能被别人瓜分一空，到李渊这儿可能就剩蛋糕皮了，是吧？而李渊起兵的时候呢，隋立国的各方军队已经在野火燎原的大起义中陷入了各自为战的困境，再也无力调集优势兵力进行围剿，所以李渊的进兵就比较顺利。而与此同时，西京长安尚未被任何一支义军占领，仍然向所有人，当然也包括李渊敞开着。李渊在这个时候起兵，并且抢先入关，占据关中的行胜之地，政治制高点，其时机把握可谓是恰到好处。这是天时。所谓地利，也就是李渊得到了太原这块宝地，这个地方是陶唐故国，和李渊的爵衔呢相契，他是唐国公嘛，所以从精神上给予了李渊莫大的鼓舞和必胜的信念。而对于一个准备开创帝王大业的人来说，这样的精神力量是不可或缺的。同时太原呢又是一座军事重镇，能在兵源、军需、给养等方面给李渊的起兵提供必要的物质条件和坚实的后勤保障。所谓人和呢，是指李渊在起兵之初啊，其麾下呢是人才济济，哎，他拥有裴寂、刘文静这样的谋臣，又有长孙顺德、刘弘基这样的武将，同时拥有李建成、李世民、李元吉这三个虽然年轻但却骁勇强悍、皆能独当一面的儿子。除此之外，咱们得特别提一句，李世民的女儿，这个后来被封为平阳公主的女儿，既继承了父亲李世民精明务实的政治头脑，又继承了他母亲窦氏的那种巾帼不让须眉的胆识和血性。在隋末唐初这个兵戈横行、以武力争胜的大乱局当中，平阳公主绝对可以称得上是不可多得的女中豪杰、巾帼英雄。那么这位女中豪杰、巾帼英雄究竟创下了怎样的功业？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